今年最后一次拍这个环火气化取暖炉的视频，看看我这个为什么能用很小的内胆达到取暖100平的目的啊！这是普通的钢炮气化炉达不到的取暖效果啊！取暖100平这个数据是怎么？因为我是在东北，是按照东北这个气温来测试的啊。现在看一下我这个炉子的内部啊，内部结构，火上来之后反到最外壳，然后进入散热箱啊，散热。我这款炉子呢，从前年开始做的，就有好多人问我怎么做，但是这个东西吧，我只提供制作思路啊，具体的数据呢，你自己回去验证。这款炉子呢，大家看为什么叫环火气化取暖炉呢？你看不看这有个插片？现在看没看见？看看插片前后的热量，你看最高的温度是在这儿，双变形的，插片这边没变形，插上去之后火反下去，看这颜色都变了，这个区域的颜色变，这个火已经都转过来了。这边看的不太明显啊，在这面的看到没有？颜色都变了，进到这里头散热。今年呢，我这个散热箱总共有3款的结构，今年改了啊。这个结构啊是重新设计的一款结构，更加的节能，散热效果更好啊。再一个注意什么事项呢？回去使用注意事项呢，就是后面这个轻灰的，这轻灰啊。今年这款重新设计的散热箱呢，轻灰门大了，因为里面的结构呢变了，所以说必须得使用1年之后轻灰啊，才能达到很好的燃烧的效果。很多人呢私信我这个炉子是怎么做的啊，要具体的数据。如果谁想做呢，我可以有偿服务啊，可以私信我，做完之后了，肯定和这个效果是一样的。